Hello，各位大家好，我是草莓六 days。上集我们介绍了反潜的作用，那如果还没看的话，请赶快去看吧。那这一次我们来聊聊潜艇的应用。好，那废话不多说，我们赶快正式开始吧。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潜艇的基础面板。潜艇的基础面板其实耐久普遍都非常的低，因为它们就是在水面下的嘛。那主要是靠鱼雷输出的，那这个鱼雷跟一般的驱逐鱼雷也不一样，是潜艇鱼雷专用的。可以看到它都是以雷装特别高为基础，所以都是打鱼雷的伤害。再来这边潜航力，潜航力台湾应该会翻成氧气量，那氧气量多寡就是会影响到它在水底下潜的一个时间。那这个氧气量呢，其实可以靠装备去增加它的一个氧气量。好，那再来弹药数，基本上每个人都是携带两个弹药，带三个潜艇，那它的弹药数就会2×3，有六个。支援范围，也就是他们可以去狩猎的一个范围，只要在这个范围里面的敌人，他都可以去狩猎或是追加支援的攻击。那起始是一，那突破之后就会来到二。那如果你还要再把它点到三四五以上的话，必须要靠一个装备电池来撑，或者是后期会有猫咪系统，也可以增加这个支援的一个范围。再来，我们看一下它突破的帮助。它突破呢，就会习得这个特殊的鱼雷弹幕，有些是进场会有鱼雷弹幕，有些是离场的时候会有鱼雷弹幕，这都是看各个潜艇中的发展。再来二图之后呢，会有鱼雷预装填加一，还有资源范围扩大。刚刚讲的就是它的资源范围会再加一。那鱼雷装填数加一呢，这也是预装填，这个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主炮底座加一的概念，等于说它可以连续发射两组鱼雷。这个我后面我们会再做详细的一个介绍。三段的话就是可以强化你的鱼雷弹幕。好，那潜水艇其实没有所谓的旗舰的 bonus，旗舰用谁，那就是用谁的资源范围。有些的资源范围形状比较契合这张地图，那你可以用这艘潜艇来当做你的旗舰。那通常来说啦，都是铁血的，他们的狩猎范围都会比一般的还要来得大。没有意外的话，基本上你都用这个铁血的来当旗舰，那狩猎范围是最有效率的。好，接着我们来讲解一下鱼雷底座加一这是怎么回事。首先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是一艘潜水艇嘛，当它进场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氧气量就在它的下面，那氧气量除以10呢，就是它下潜的秒数，那上浮之后5秒才会离场。不过在上浮的过程中，它其实还是会发射鱼雷的，这点不用担心。所以把下潜的秒数加上上浮的5秒，就是它完整的一个鱼雷发射的秒数。好，进场之后，有些会有全弹发射，有些是离场才会发射全弹发射。那全弹发射完之后呢，就会开始进入它的武器发射。首先，武器一的第一组跟第二组会发射鱼雷。第一组就是代表上面第一个，这个是武器一，因为装填数加一的关系，你可以想象成是主炮加一，所以武器一它会发射两组同样的鱼雷出去。好，同样鱼雷出去之后呢，换武器二也一样会有两组的鱼雷发射出去。武器一的装备发射出去之后，它就开始进入 CD 了。那等到武器二两组发射完之后呢，它也进入 CD。那只要等到 CD 好之后，再次发射武器一的鱼雷，然后武器二的鱼雷 CD 好之后，再发射武器二的鱼雷。那选用什么鱼雷比较好呢？这游戏也就只有这三个金皮鱼雷可以用。那首先这就是美国鱼雷，美国鱼雷当然单发的伤害很高，可是它的攻速非常慢，CD 很长。那这个磁性鱼雷是德国鱼雷，它的攻速短，伤害也不错，而且还会去做追尾的一个动作，所以在命中率上面非常好。基本上选这个德国鱼雷就对了。再来是日本的950酸素鱼雷，基本上不是选德就是选日。好，那鱼雷会选之后呢，剩下就是设备。现在最好的一个设备就是彩棒加氧气管，氧气管可以增加你下潜的时间，彩棒可以增加你鱼雷输出。大部分的潜艇最好的方式就是571使用德国鱼雷，572使用德国鱼雷，这样二轮、三轮代表是它可以发射的一个轮转速。U 系列的德国的潜艇基本上他们的氧气量都很低，所以基本上可以使用571是德国可以发出三轮，那572只有两轮，就算你用日系的也是两轮而已啦。那你美系的 CD 可能就没有那么多，只发射一轮，一轮就只有刚开场的那个预装填而已。
那其他角色啊，美国的、日本的，基本上你用德国一二都可以发到三轮。所以大部分的情况下，你的武器能够选用德国就选用德国的，不管一或二，尤其是一最好是用德国的。那再来能够选的就是日本的这个954酸素鱼雷，最逼不得已的话才选用美国鱼雷。不过前期里面没那么多的话，就加减装了。有装总比没装好。那剩下的紫色武器都可以当作过渡去使用。那紫色武器的鱼雷也是一样的选择方式，先选德国，再选日本，最后才选美国。那有人会问 啊美国鱼雷那么烂，那是不是根本就没有用？美国鱼雷在一般推图支援的情况下非常的不好用，不过在这个我们的通商破坏，也就是台版的破胶作战里面，它非常的好用。因为它单发伤害很高，在破胶作战里面，其实你不会有装填的时间问题，它一开始就帮你全部的子弹都装在身上了。那美国鱼雷单发伤害高，它的子弹的数量也会比其他装备的两只鱼雷来的更多，这个是有公式可以寻的。那详细的公式我看大家应该也不是这么好奇才是。好，配置好你的潜水艇之后呢，进入战斗画面就会看到这边海域上有红色的这个红圈，这代表你们的狩猎范围。潜水艇有分待机模式还有狩猎模式，那如果是浮起来的话，它会自由去移动去狩猎这个护卫舰。那如果把它关掉，它会变成是你看不到的情况，它就变成支援模式，那它就不会自动移动的。那自动移动之后呢，它会去做消血的一个动作。那这个消血是全部的盗洞敌人都减了 19% 的血量，那这个趴数伤害呢，最低是 3%， 最高是 20%， 那个取决于你的平均等级还有你的平均战力。当然你的平均等级跟这个盗洞的等差越大，那打出来的上限会越高，当然装备啊、战力啊都会影响到这些打出来的趴数。那只要狩猎过一次呢，它的弹药就会减1，这个行为是不会耗油的。好，只要在狩猎范围以内呢，跟敌方交战就可以有机会可以召唤出这个潜水艇的资源。那这边是自动召唤或是手动召唤。好，进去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潜水艇的 mark 亮起来，只要按下去呢，我们就可以召唤出我们的潜水艇。那前面我们也看到蓝色的条状物就是我们的氧气量，一旦氧气量消耗完毕，它就会上浮。那在水面底下是无敌的状态，它不会被任何水面部队的伤害所打到。那浮起来的话，就会被敌方的水面部队给打到了。那潜水艇就算被打死，它也不会影响到你的成绩，也不会 A 胜，但是它一样会降好感、降情绪。好，那这边一样，有初级有油耗的话，它就会拿到一样的经验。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的伤害非常的可怕。强力的角色、精疲角色，只要装备满、做好装备配置的话，其实它的伤害其实是高过很多角色的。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拿出来去锻炼你一些比较低等的角色，用潜水艇去带低等的角色，这个效率是非常好的。好，那如果我们的狩猎范围外面的敌人该怎么样去攻击到他呢？我们其实可以点这个移动范围。移动这个红色的狩猎范围到可以框选到你想要的目标之后呢，就可以进行移动。当然移动是要花费油料的，不过这油料也不是很多啦。这样如此一来，我们就可以召唤潜水艇或是要求潜水艇去做消血的一个动作。不过潜水艇只能消这种护卫舰的血量，那 BOSS 它是无法去消 BOSS 血量的。不过在 BOSS 战是可以召唤潜水艇来支援帮忙打的。好，再来潜水艇哪边可以用到呢？这边有整理了一些潜水艇可以初级的海域。前面章节比较简单，所以基本上用不太到。是后面11到13章之后，全区都可以上这个潜水艇。那之前介绍的这个救援海域也可以使用这个潜水艇，因为 X5 是没有安全海域的。那如果你有潜水艇资源的话，会非常的好。那往后的大型活动，基本上全区也都可以上潜水艇，甚至后面还有一个所谓的共斗活动或者极限挑战。这些东西你有潜水艇的话，可以帮助你打得更轻松。因为这边其实后面有个13章，13章有没有潜水艇的帮忙，其实在整个攻略的难度上面是差很多的。有潜水艇跟没潜水艇，他们两边的体验是相当不一样的。
13张是你六船全上也未必打得赢的一个情况，所以有个支援部队帮你在水面下进行输出，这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哪怕是油耗高，因为基本上你六船都打不赢的，你就别奢望要省油去开拓了。好的，最后是潜水艇的养成。潜水艇拿到手最简单的方式就是丢在后宅，丢在家里慢慢把它养起来，因为在没有满摆之前它们其实没什么用处。加上你之前的装备，潜水艇的鱼雷你还没有抽齐，连个基础的紫色鱼雷出来之后呢，它才有所谓的战力。但在之前你都要慢慢去打所谓的反潜或是每周的任务，或者是你想要快速养起来的话，你也可以在高等海域里面等到道装快死的时候再把它召唤出来吸经验，这也是一个方法，不过不推荐啦，等你的装备起来再来慢慢把它养起来也不迟。那基本上潜水艇有金的就可以用了，紫色的潜水艇不太实用，所以啊，这次台版直接上的这些潜水艇你也不要偷铁去抽好抽满，后面还有很多潜水艇金皮好用的潜水艇等着你去抽，常驻的潜水艇什么时候抽都可以，那活动的潜水艇没了就再也抽不到了。好啦，以上是今天潜艇的介绍，那我是草莓牛，有问题的话下方留言告诉我。好啦，那今天就到这边啦，我们下次见了，拜拜。